年是出道的第五年，其實自己是知道的，是比同期的很多新人得到的機會都是多的，那是很感恩的。因為始終那時候玩全民造星的時候是沒有想到那麼多後面的東西，不會想到有 Mira，不會想到可以走到你這一步，不會想到因為比賽然後會有出 solo 的機會，或者有些拍電影的機會。反而現在是 planning， 是想懂得再怎樣去尋找多些開心這個路途上，因為它始終是沒有想像中那麼容易，亦都是要承受的一些壓力或者一些負面的情緒都是比想像中多很多。希望是嚟緊嘅將來喺呢個路途上都可以喺每一個機會上或者係每一次表演上都可以真心地玩得開心。希望之後我都可以仲係 keep 住用呢個好玩嘅心態去面對將來嘅所有事情。